三区三州，我们负责新疆，来寻宝的这边啊，沙寮啊，拿沙子聊。你也被人推了，你轻点推啊。宝藏线索在这底下吧，应该是全世界最大的一片胡杨林，守护这片胡杨林是很大的工程。挖这个渠道，把那个水挖过来，灌溉胡杨林啊。这是撒农药吧？撒药的直升机。谢谢你们帮我完成了任务。小学线索的小学，这就是宝藏。